还不得了了，元旦雪夜狂欢，纪念币。那这边就有水晶星的数字大寿命哦。那这边就是有所谓的这个狂欢大寿命的这个币，好像我今天就直接十连抽，我们就以快速这样，这个就是我们的今天的重点啊。你看一下这个活动要干嘛？超级活动取得，我们就标题就下雪夜狂欢纪念币啦。但是要有珍贵的访问券，哦，兑换券。像完美宝石的兑换券，里面有一个我比较关注的，就是围墙防御宝石，觉得是我觉得是比较帅的。谁打我啊？糟糕了，我印象就被 GK 了，莫名其妙。因为有人 GK 我的样子，算了，给运下去。钱、物资、军火，三个都不够，应该没有人 GK 我吧？但是他推荐的怎么？他现在不能帮我们推荐了，是不是？钻石反正很多耶，其实。身上那个没有，就是我跟你讲的那个。还没抽到。接下来要把武林者练到加二，我觉得我们就可以结束了。然后他上来应该就没问题。1号3点。他们在激烈的战斗中啊。